这是济南府带来的小八件儿，补人的，尝尝。大叔走了。嗯，走了更好，少了个碍眼的。我也待不住了。你要走啊？你不是待得好好的吗？这不是事儿。你怕啥呀？怕掌柜的？他要真的撞见了，知道了，我还要8句话等着他呢。哎呀，说的不是他。水师营那个当官的，把我给认出来了。认出来怎么了？掌柜的给你挡着风雨呢。那他图啥呀？你吃点点心吧，天天吃那些包子都快吐酸水了吧？尝尝。他图啥呀？喝点水。是啊，这点活干的，这暴土狼烟的，呛的人都张不开嘴，连鼻子眼里都是面。回来了。啊。同样的3遍磨2遍箩，磨出那粉就是不一样，粗的粗，细的细，蒸出那馒头都不是味儿。老王在骂老王，老王不在想老王，真是这么回事儿。你说你景台叔在咱家20几年了，咱也没咋稀罕过，如今不在了，真就显出来了。不服不行啊！主顾们可说出话来了，说咱这是庙，不是神了。再这么下去，就自己砸自己牌子吧。在。顺儿。啊。你说你景台叔这一猛子到底扎哪儿去了？吃了饭你早点歇着，明天一早，咱俩到外县去接着找他。娘，你就别费那劲儿了。我是不到黄河不死心，不撞南墙不回头。他回不来了。你打听到了？你打听到了？啊？我见他了。见着了。啊。远不远？他跟你说话了？该说的全说了，没用。我给他道歉，你说了不？我给他加工钱，你说了不？你让肠子都悔青了，你说了不？说了也白说嘛，准是你没把话说清楚，弄不好还摆个少爷架子，说话不中听。儿啊，这磨坊没了能人，这啥架子都不值钱了啊！赶紧带娘去，我要3请诸葛亮啊！走，你去有啥用？有钱难买不卖的货。不，你咋知道最没用呢？快走！我不去，我累了。你就歇着吧你啊，我自己去。你咋去？他在城里呢，城门都关了，你去不得等明天啊？那明天咱就一早，鸡叫头遍咱就走，啊！再说啊，娘这回呀，就把脸皮子全撕下来了。
的生意做成了，都是咱供，往后都听你的。你该回家看看去了，婶子那儿该用的小事都给送去了。观音菩萨，你可千万替我留住他！哎呀，留住！娘，咋这早起来了？鸡还没叫嘞？叫过了，这不叫了吗？啊！